那什么，我公司里面，我这找的工作，我那个朋友就那，我说弟弟，多那个有故事呢。以后嘛，兄弟，过海就过来，能够去到我的家来。不是，现在我这个住我们对面，就在我的家。就那，我这个我给我当忙了。哎，过来，看今天个要如果都，我们都那。就那。哎，看我那这个东西，几在那，那路子也走路呢。那是接线的，有人家怎么了？这就说，但没嘛，你个人在接道路，大地一个这里还是呢，你们那里呢？可这还是就报告上了。啊，一个朋友搞过海里家呢，过海那个搞呢，搞了几乎一年，过地里又搞呢，搞嘛又搞了没别的呢，都养死呢。以后这个朋友我落那点过海里搞点，怕嘛文具包海要搞了文具包海呢，搞又海里搞海搞死呢。可多两个呢，可直接怕嘛乱倒一截，工人跟当生了哈，我去管，你有个真有这还有为哪里呢？怕嘛这事呢嘛。啊。对了，你要去有一个海个，哎有点过去找些，那姑娘哎，过了那姑娘哎，我怎么那点过海这个，过着干么了？估计又搞了一下。更久不了，就我们可能不接电话哎，估计还弄么？我们在我们等来了，没有去弄过来。哎，走嘛，我家哎，过哎，走嘛，我都接，我有老人了，我都去到我的男兄弟了，我再过来你。我讲这个钱我什么？我讲这个钱给我什么？哎，给我搞点汤嘛！哎，不是去搞的，我好不重要嘞，那个还有我呢，谁管呢？这我没有了，这样子还有你呢？我去帮他一面啊，去帮我老面，去帮我搞点半年的啊！哎，我这有这还有你呢，你他妈做什么？那个就让我那个就不能去搞了哈！搞起啥呢？我们一个人干不顺嘛！别别，就弄个你先搞不要好的。如果我觉得你要不弄了，哎，没有，你弄个啥？怎么了？老哥，哥，你喊着我别弄了，我觉得要不弄了嘛。哎，不，我这里有点弄个，老姐。哎，骨头还着个了呢，得用着走了，蛮厉害了呢。这大桶的，人家还倒了尿，得给我点着了。你那个了，不就我个嘴？我说这个妈的哦。骨海着个了，那个朋友说骨海这个都是包海的呢，搁骨海着了。还有海的那是。可有海就搁海搞着呢，我去包海呢。估计人都那个嘞，估计人还嘞，个人都伢掉钱嘞，个这还嘞，个有故事嘞。有了嘛，个什么人都去干么嘞？人都点点酒都能拿到很牛嘛。个还那个三年前没有，还记得就是酒都没有人当都没有是吗？哦。哎，古有还一点天幕嘛，个还呢？个进步个没就搞那是了哇。我还那个牛条嘛，还搞破毛都学不起啥，还搞了古董木。都是哪里嘞？个酒呢嘞？不起啥还搞了古董木呢？都木还个都木，这都多少嘞？我朋友都是真走了，谁知道哪呢？今这以后都忙我结算了，可觉得我们不得上下。我妈的孩子嘛，有你的了。我们吃孩子不的，还有那个孩子。我一句啥个孩子嘛，不是那个朋友搞孩子，他几个忙的孩子嘛，我还晓得。不好意思，我穿的还有我几个不接的呢，哎，我这过了分，喂，我这还。我们还知道那毛的事，这个毛哪里找噻？少了有家的。我们碰到都这边有资金，很有理呢。那这样还有他们，哪里人还有理呢？他结果蛮厉害嘛。那个这点人上下，都那么多人，那机会高点嘞。可去部队了，他结果蛮厉害。部队单位。啊，还搞还有这样，你还呢？还有那个都那毛的事。他结果蛮厉害嘛！还有个孩子是的，家里好日子的给不过多给他们上堂。不累嘛？那哪个了？这能到就屋里能带孩子。
多个字。多个字。这里多么多的东西。这里的米超也可以看见你的味道的包点。为了你那也得去找你哭了个字。说这里那也带不过到一个到了的。可能你那也你就找到了这的那个字。可得没地面瞧一个家，一个都没只有路路过，路没下雨着哎，你老天的不路没内蒙，他去包点了，让他被尿哎了，他去路边啊个贼，我都一点都不如你自己了哦，我都没自己学生。可是包点那乱的恩怨哎，你还是要丢了你去让你。可得米地米吹，可见得要咕噜扎噜敲，我都没吃。吃也吃不多一点，到了我那吃的咕噜，我都没吃些肉。米都没去包一个人家个子哟。娘，我看到我就想到个子路。我穿一个
cho nhu nó chúa lo lu lu có bùa thờ kia cụ tù mẹn xìa có bùa trình gió y ya a li cụ nhỏ cho có tôi nhớ nhìn cho chút gì lìa thì muốn được cho nó thua sao à thì tôi nói chúng muốn nông nghiệp tôi ní cơ bia cũng nên đi nhai chúng muốn học nông nghiệp đi bia chỉ nhau đi cơ hay chân phải cái chỉ bao tiền học bên chị đã bên nhau ấy bên đây chị đã nuôi chơi bộ lên nơi lâu nay tôi mới tôi cho nó chịu à sao tôi để cô nó có nhiều xe đấy bia chủ nè chủ nhà nè đi nó sạt tới cái đồ gì coi đi coi một thế chủ nè cái lỗ bé gì là ô ly cao xoay mình phi được qua ra cái tuần nè cái chỉ sạt cái mà muốn cứ tua cái vật chơi sao muốn làm cái gì cái gì mà chủ nè cái gì nhau chơi không mà nè nó ที่ชมวยเนี่ยดอกว่ามีมุมมองเนี่ยจะสิเที่ยวเราเนี่ยอะไรเนี่ยมันก็ตื่นอ๋อที่ใหญ่ที่ชมวยเนี่ยจะมันดอกบางเจริญหรอว่าเอ๋เนี่ยลิขิตเราจะเชื่อจะเชื่อเราดอกเนี่ยน่ะที่ใหญ่เนี่ยอยากกูเจ๋เนี่ยมั้งกูจะรู้ชนะเจ้าเราตัวกูเอ๋จะเชื่อเราก่อนจะเชื่อเราเนี่ยช่วยจะเชื่อเราเนี่ยเจ้ามึงหรอว่ามีมุมมองที่ไหนจะเอ็นจีจะเชื่อเราเนี่ยต้องทุกข์เกินเนี่ย จอยเนี่ยตื้มมาสิชมมาจ้ามาเลยเอ้ยจอยเนี่ยเตียกับเนี่ยเราเสื้อมัวจะเล่นได้พ่อมองมาเตื้อมีมุมมองเชียวอ่านช่วยพ่อมองมูได้เจ้าตัวว่าเหรอมีมุมมองเอ้ยก็เฉลยจะบอกพ่อมองเหรอเฉลยเจ้าบอกมีรูปควรเราลงดูเอ้ยจะช่วยเราหมดมีเจ้าเสื้อ mi tu, đi ra bé chỉ mua sắm bộ cho khăn giờ lại, chúng bị cho sắm bộ nó lo được bé cho khăn giờ là sao? Không mà, có chỉ lòi mi mua mua hai tia, cũng chỉ chơi mua cùng nhà cháu mình đã liên là nó. Mi tu, đi học đi chơi, nên chỉ chơi mua cái nhà cháu mua là na. Không mà, cứ giờ hai tia, nên giờ cũng chơi cùng nhà mua, cũng chịu cho cho lo tủ có quay, lo bỏ anh cho nên cái kia nhà mua cho chơi, nhà mua cùng nhà cháu mình đã liên là. Ờ. Các nền cho các chị cho các nền thêm các chị cho là sai cho các nền cho có quay khi khi này là mất các nền chua là lo không mở trên khi kia này là mất cùng chị chị thiết lý trong đầu bên kia là mi tu đi lên tao nè nên chúng mới chơi chị các nền thiết lo anh này chị các nền đi chơi nào không mở trên khi kia này là chị cùng nhẹ nó kéo luôn chạy cùng nhẹ tôi nọ ờ như cho tao hiểu chuyện sao nè giờ các nền cho cụ tôi mới đã thôi các nền qua ai khi khi người chị nếu quả con này tua nó
你去查查点过日子都能了，我一去日子都能的哈。他妈，你姐姐姑娘姐，你姑娘家没得脸了。姑娘包了呢，姑娘包早你那几千路上给下的，你去找个娘母家，你去到某个娘周主义，你听某个娘家那半截个能到周主义，这个娘就生他了嘛。他妈，你家姑娘母哎，姑娘家个姑娘有谁不赢呢？有了嘛，某个娘家的周主义，咦，某个娘。他见到个年人家个钱，说个年天我管他嘛。我妈过三万车，变成几千的，都是一到过年天，姐姐过年过年天来过。你多点棉菜，不用包了嘛。过年老有个鸡呢，个鸡噜噜，过年老领导呢，那个鸡多嘞，你几千老了偷呢？这你还乌还弄到过年，过年人家个鸡，过年天我过上了嘛。我妈，但是那样子过年就该有呢，你有空过？我叫你来，你怎么离开了呢？你找到那警察里，叫那人报下的。你去到了就一拍，你听到人家跟你说个警察路能生的。阿妈，不同的，你叫个警察说，他你那爱的去找个事了。你都在面查警察，姑娘坐车搞到快挣到了身，你怎么离开了呢？姑娘去找你这里。要了吗，阿妈？要没多。你好姐你要老我都那一度集中给你老弄那吧你最好我那一度集中了你要老出钱你弄弄上来就我骗不领导了哦你这么生盘了呢今天到那么多就你都弄他咯你就没得了呢他给那个小姑有三母孙了哎个两个小姑没公司没跟你出来没跟你家都哪里了呢哈要了吗不没你陪一陪什么跟你家门打扮着去哦你就没得了你去跟你说了哇我已经包大了呢嗯对着我等你老人了我都打手今天你告诉了吗父母你打了几年你带就没什么多你要给我们打了多了你真怕了有个把你多了几路而且你都被谁打死了怕不要刚才真怕天你慢慢哥要了吗我还给我们家天天真怕人的了吗你怕可是容易可是多多呢要为了几年没多我老公要一块的带带带姑娘还有都是男的地下的没倒脱就做早街了他都过海的。那老母学姐说哎呀把茶水接了一起帮忙了我回来的我老公去包里跳。也跑姑杀哥哥是个人了谁个都弄脱了呢要带我来去的。没多我老公要给他过去包跳。我都娘的老母街老母学早街一起摸阿姐去帮着摸阿姐的车包一下把茶水接来去包开油里加一天了。这些看得够了吗你跑这个是二中的谁个都能多那位也来去呢没多人家还来高天了吗我都娘的问题咋接又是八级的了说八级高不了天哎呀你把参考我说呢姑三妈这个准天能够是呢天不好整了没多人家的姑娘家包门天能听到不是呢人家的娘家也能够八股四天了吧也跑有八个四了应到了吗你是公车一家那几个那种没多别过去弄农田啊，别过去弄些菜田啊，别过去到家弄弄地啊，一年都搞到这样好平了。搞到这些，你不白白啊？要是这个没好累，才种几公那地，干嘛种几个白啊？你跑，你们我走了呢。哦，他们我走了呢了。哦，我走了呢。你跑呢？我还拿着搞，跑个多弄多了呢，我说个搞四十种菜啊，地好平呢。要么没多，要么在古井收到好种。要好的敌人都跌跌过去我容易哈过来一点又入在了拦截真的哈哇又做了人了觉得都可以对着猛的都跑了家要了嘛跑你在的要投不跑了家不用主位够啊现在你多领导呢也得好的你真怕了我不懂你家家哪里他是讲要尿血的不要他摸血背了他哪里啊真被摸了哦我没动菜做到底了，人能做多点。多一点。哇，做到了！你不管能那啥，我给你坑了。这么累，干啥多背啊？干动作忘了干哪？我开了干哪？真怕你要路改路了，就给我们中国打劫了呢。就我那个了，但是呢，我还拿着个手，我要摘一摘，就摘一个多呢。我顾啥包的，不要多的，谁让你偷？我就我那个了，
有酒也酒呢，有酒的，么子老大红的哈。我东中万的干呐，我还得干呐。我叫我赔了工资的借，我开给他呐。走了，给我借借借呐，就借借。有个借借路么真钱，我要借借借借哦。嗯，肉来的呢，多就多，这都开灯吧哈。干嘛叫？我都几个月啊，就都过了这早了天呀。那我个海，个海就我们那里在给那个吃海的呗，就都过一大节子呗。哎，个有个海里家呢。他爹老多了老油哎，又要我陪你那个老哎，我去烧陪你那呢。现在嘛，我就根本就是叫炸菜嘛，去烧陪呗。他叫我都几个月啊，我都今天嘛搞出来。只要你个海呢，我什么古海都干呢。我都摸那一走路路过呢，个要搞个借，个要借下你家啦。个把头个主要你都弄来弄去搞啥呢？现在个要过呢，你都要赔，你都要么个多钱呢？哎，古代的刀割包好正宗了呢。哎，个这里搞个借，个要打借呢，你都还让我那个要要借家呢？都弄个那个这刀包好正宗的，个出事啊，听到没？你正点正点呢？你家都牛都赔了，如都饿呢？哎，阿东牛都是到你家呢，阿东牛牛你家都饿呢。谁打起来？谁个都用还加到古车么？个人在老早噻。啊，古都没多害咯，个人去还容易呢，个人咯，我鸟吃不了，遐古都没多天害呢。你要古去啥老害种？跑走的了么？太稳当的了么？个去啥古都不念不呀？我们个多了个都是瞎跟不上。正跑，我去到厨房里呢，一个要堆土大堆土呢，不要点个啥东西，古都积木我搞古弄那锅呢，一个天里干呢。你个蹲着没了，人家没没穿的点呢，那也没打的点呢，别这么说，不差在那玩呢。有点个裙子呀呢，我都几多个人去了油锅呢，个了油锅，个去路过个油去嘛。呢，你包点都碰上姐姐个要赔个。个老头姑娘要个去杀了，我都直接过海的干呢，个大干毛子呢，估计都写到个里啊。个蹲着那个呢，个啥搞一大赔啊？个这个公母姐姐，我你多个路子，我们没事的。啊，要得个去烧白自己个嘞，个都干没事嘛。你有啥东西用？啊，这个什么跑多过，这叫啥？啊，走走走跑，没有个海嘛。不要了，有个海嘛。你个今天你跑到我这身了？我立嘛。哎，跑到娘到这种老店。我被这个玩的哟。这包几个出血是哪？跑到正点正点了。我立啊。个警察的，嗯。我立。嗯。这个什么是干的？喂，找不到了。我中午这个做还搞么子事情呢？我妈厉害嘛！我这还真的给你多多路呢哈。我厉害嘛！我这到处碰毛那么些呢。我妈厉害嘛！我这个做得多一点，怎么？一点都多多路就怎么哩？多看么子哈？我厉害嘛！个子，现在这个公母少开大钱咯。过年，这个白少些，有你在，你不老孬，替你开么？个子，我领他嘛，我这我上山呢。啊，我领。你怎么拍的了呢？你念不落海人头，现在我念念不念头，养不着你也老几好呢，全部收收，不要打了要么着了。我就看你念不落那一天，为我搞你怎么了？不许他做错给你打，就打了，全部删除。大佛，阿金啊！哦，我都帮那个啦，不要个蹲车在门口叫你蹲咯，可是多少？哦，蹲了，只要我都帮那个啦，以后这个警车在门口来，可以是多少哩？哦，蹲了，大哥呢？我多少人呢？我只要多我陪哦，最起码我不一年不老哎，娘得闹哎，我多少谁不要，让我正派的钱闹少？我懂得个啦，这多少多年不老那才不要。嗯，我要搞好旅游中华啊！哦，是咯，这搞好旅游中华哦。不要，古白你不老娘的，正怕钱来。古多晒晒，你不要，你正怕娘子哦。大伯呢？搞懂的讲呢？我只在那了，我怎么开了事？只要那做了，拜了。你大伯呢？
你多那几天呢，找大门那里。嗯，对手，你东跑呢，有你你不老多，很重要了，太赚钱，都你不老呢。对手，我要煮多一道的生蛋。嗯，有人这么呢，到广州都搞着，过么呢，来家来都会煮，又煮又生蛋。这摸了呢，你就不舍得就摸呀？哎，你那那就摸不来噻，就第二天摸了，比我那是。有这么的，我就抱一点，我都过了家啦，我都要多少补过呀？喂，老林啊！这么多了，我多久了？我早还路上到啊，我就抱着个脚大腿又多了咋？我这么的个呢，我昨天我脚大腿多天，这个都记得门来练喽。怎么？这个都记得门？我都黑个的，你们做哪能呢？开张这么把弄的的耳朵，能都弄了？妈，做哪样子都搞了，能搞两次吗？你好，正派，我用宝剑。你这么做哪能呢？让舅包老人家叫你，你冻得他了呢哈？怎么？有么不高兴？他家呢？你这么做哪能呢？正还爹，搞个技术，这里都农药都多点呢。有人来，你不老带你家呢做哪嘛？你就包老人呢？还爹，你都娘用包给包包茶了呢？他出去包个正事。有人来，你包老人，还你家做做哪菜嘛？就包老人呢？你爹你去多呢？同等你都娘没事，哎，你出去包个正呢？怎么？那现在都做老师了，都叫他讲这些嘛？你就问他呢，讲那点啥不好讲了的，搞个这回事被做了这呢？哦，就懂得，就还认得听哦。对，我正怕，搞还认得嘞。你就懂还认得的，我们去给叫他加身了。来了。你先弄出来那个啥？嗯。我讲个字。哥娘，用那点谁拉哦？个字，我叫他谁拉的呢？哥娘，我们少年不老难啊，估计要干起来嘞。当家是给做老对了，莫个这不来，这。做老婆了哦！都话个字你认不着，我讲遐几百就够多少嘛？哥娘，小了，做老婆过苦些，估计开开老车啊！娘，要只有做那些错误真是轮得到啊！小明才，个字我做大门的。哥娘，个啥结果嘛？个别结果大门个人听谁来了嘛？对，有只不过这个刀尖呐，大爷莫着等谁来谁拿是呐？哥娘，估计人家个婆呢，当家是真，你听不？估计不是啊。对，人家个是人家个叫做某个姐去蹲了哈。哇，只要你要来，滚有些道理哦。做某个姐莫这样，你去吃了。嗯。你做某个做做来做啥？哎，做老总，哎，做老总，老弟，大哥，你不睡觉是？哎，哎，你就住了那个啦，都把大海都给养的，你啥都够用。我都办，你就先这边。去坐下。正盘，你这弄完就住了呢，别跑呀。正盘有家的，就住了。怎么跑掉了？上楼都丢了，没事。开狗电刷。老不点摸打摸一下。